连着说了好多濒危动物，今天咱们来说点常见的。说起喜鹊，咱们中国人都不陌生，它可是传统文化中的吉祥鸟。喜上眉梢的图案谁都见过，鹊桥助牛郎织女相会的传说也家喻户晓。再加上什么喜鹊叫客人到和什么喜鹊枝头叫，出门吃天报的俗语，喜鹊简直就是幸运和美好的代名词。不过，喜鹊真的有这么惹人爱吗？喜鹊是鸦科旗下的一个属。喜鹊属下的鸟儿分布十分广泛，除南美洲、大洋洲和南极洲外，它的身影几乎遍布世界各大陆。喜鹊属里有阿拉伯喜鹊、欧亚喜鹊、青藏喜鹊等几个亚种，而我们在国内常见到的黑白色耳喜鹊有一个普通没槽点的名字，人家干脆就叫普通喜鹊。在我国经常被称作喜鹊的还有红嘴蓝雀和灰喜鹊，它们都是和普通喜鹊同属鸦科的亲戚。这几种鸟类都是杂食性鸟类，它们吃昆虫、果实、种子，也会吃一些小型动物，比如小鸡和麻雀。此时我还要提一嘴乌鸦，因为乌鸦也是鸦科的，也就是说，传统文化中生生报喜的喜鹊和丧门星乌鸦其实是亲戚。喜鹊和亲戚们的相似之处非常多，它们活泼爱玩，而且非常聪明。在《伊索寓言》中有这么一个故事，说一只乌鸦用石头堆的方式让水瓶中的水面上升，最终顺利地喝到了水。这个故事还甚至入选过小学教材。好不容易在形容乌鸦的一堆贬义词里面加上了一个难得的褒义词——聪明。实际上，作为乌鸦的亲戚，喜鹊的高智商在动物界也是出名的。它不但能完美复刻乌鸦喝水的故事，还通过了照镜子测试。镜子测试是为了研究动物的自我认知能力的测试。看动物是否能辨别镜子里就是自己。研究人员选用了喜鹊中的欧亚喜鹊进行测试。当它在镜子里看见自己身上沾着彩色纸片后，就会想方设法把它给蹭掉。别小看这个测试，目前全世界的动物里通过这个镜子测试的没几个。喜鹊是其中唯一已知通过镜子测试的非哺乳类动物，和虎鲸、海豚、猩猩在一个层次。这个智商真不是盖的。除了聪明，喜鹊还有一点完美体现了鸦科鸟类的共性，那就是凶。这一点可能让人比较疑惑了，毕竟在我国有个成语叫鸠占鹊巢，在这词里，喜鹊给人的感觉就是个人善被人欺的傻白甜，连看着像个憨批的斑鸠都敢欺负它。其实有学者考察后表示，这个鸠应该是个猛禽，雀也有可能指的并不是喜鹊，而是体型更小的雀鸟。这是因为生性柔弱的斑鸠和喜鹊比，就是个战五渣，根本不可能占喜鹊的巢。看似温良恭俭让的喜鹊，其实天生好斗，无所畏惧，还热衷打群架。如果说单只喜鹊算得上一架战斗机，那一群喜鹊那差不多就是大军出征了。喜鹊有非常强烈的领地意识，一旦有其他鸟进入地盘，喜鹊就会奋起攻之，直到把对方赶出去才肯罢休。在繁殖期待小喜鹊出生后，当妈妈的喜鹊战斗力会更加的 level up， 甚至敢和纵横天空的猛禽刚正面。老鹰、猎隼这样的猛禽都是单打独斗的孤胆英雄，遇上一大群团结起来搞事情的喜鹊，也会光速远离。哥再牛逼也玩不起消耗战。飞过喜鹊领空的鸟类会被喜鹊盯上，好像还蛮正常。但喜鹊不管天上还是地上，一旦发现危险动物，就切换至战时状态。喜鹊讲究团队作战，一会儿单个挑衅，一会儿全体群攻，翅膀子扇，嘴巴啄，再来一个噪音攻击。那些平时战斗力不算低的野猫野狗，也只有昏头转向在撒丫子狂奔的份儿。我没搜到普通喜鹊攻击人的记录，灰喜鹊袭击人的新闻倒是找到了不少。所以说看见喜鹊先别想着有喜事儿，先护着点脑袋，免得被打才是真理。凭借智商高、胆子大，喜鹊成功在自然界有了一席之地。随着人类城市化进程的推进，适应力超强的喜鹊更是组团进城。城市里食物多，天敌少，做窝的建材还丰富，这等好地方哪找得到？当然，城市环境对大多数动物并不算友好，但喜鹊随遇而安的生活态度倒是让它们过得非常滋润，成了城市里面的常客。虽说在科学上，喜鹊真的和喜事没啥关系，看到扑棱翅膀的灵动鸟儿，想必会带来个好心情。不过还是要小心被啄得满头是伤啊。